多少 underground 看不上 idol 偶像，他们全部想让麦克风传到我的手上。But hold up， 再看我收发自如的表现，让他们惆怅，可依旧停留在表面。就我的表演成焦点，我都当成消遣，别再狡辩说讨厌，要我再说多少遍？不过是嫉妒我帅，嫉妒我的 swag， 但你记住了，嫉妒的我也会 rap。时代企图着欺负了我却失败，镜头记录了由我所营造的 why。就让我压稳了拍，说出我的阿卡派来，让你记住我的名字，记住了 who's better。这次不做你的偶像，做你的 rapper。加油。